好，那我们未来90天呢，有些什么活动？再一次呢，跟所有的伙伴们、康马来的伙伴们提醒，那我们的华人团队呢，有提供我们的所有的经销商，还有你的客户，一个星期呢有5次的运动，有瑜伽课帮助你拉筋，还有放松，还有呢有氧运动帮助你的燃烧脂肪，还有健肌肉。有分星期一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六，还有星期天晚上不同的时间。有些呢是在线上，有些呢是在线下。线下呢会是在这个法拉盛13351罗斯福3楼。OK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呢星期五，我们6点钟有这个商机会议的分享，生意机会这样的分享。那有好多人呢，想要对兼职或者对全职，或者想要开店有兴趣，可以登录学习。那星期五这个7点钟，就是待会儿再过一会儿的7点钟呢，我们会有营养课。每个星期呢都有不同的题目啊，那有专业的医生会跟我们分享不同的这些营养学啊，如蛋白质啊、碳水化合物啊。啊，什么是纤维呀？什么是卡路里呀？像今天我们都会学到很多有关这个卡路里啊，还有呢，什么是健康的碳水啊？这些都会每一堂课有不同的题目。那欢迎所有的客户，还有我们的教练都可以登录学习。登录的号码呢是85911124979。星期六就是明天星期六下午的3点半。我们会康宝莱总公司会提供这样子的成功训练 STS，STS 的英文就是 Success Training Seminar，就是成功训练的意思。那这个成功训练呢，这一次会邀请到 Dr. Luigi 医生，他是由康宝莱总公司邀请来的，是在全世界90多个国家提供经销商营养学的训练。那我们明天呢会非常的幸福，会有邀请到 Luigi 医生呢，会有给我们直接做这个细胞营养的训练，还有中文的翻译。同一时间呢，我们也有20K 的两星总裁 Bovilia 呢，他带着他的精英团队，也会明天会教大家如何建立你的事业，所有的技能，如何开发市场，如何利用现在的社交媒体的这些工具呢？帮助你去建立你的客户群，还有你的事业伙伴。这个是在明天开始，所以呢，请现在就登录去报名，确保明天呢你可以在线学习。那这一位呢，Hunter 跟 Eden Wallace 呢，是康宝莱最新的五星主席。他们在3年前加入康宝莱，利用营养俱乐部的渠道，现在呢是康宝莱最新的主席俱乐部成员。那康宝莱呢，在上一个月刚刚推出来，我们6月1号、6月、7月、8月份的营业额有比5月份多500点，公司会送这个经典的礼物啊，限量版的康宝莱的这个背包，里面有喇叭可以放音乐，同一时间还可以帮助你的那些饮料呢，奶昔可以保温，限量版哦。只要你在这个月开始工作，开始行动，比5月份多500点，连续3个月，加油！好，还有呢，年度大会。这个康宝莱的年度大会呢，是康宝莱一整年度的最重要的会议，类似像康宝莱的世界杯。对，那这个年度大会呢，本来是像刚才阿华姐所说的，非常大、非常隆重的一场会议，会有几万人一起聚在一个大的足球场的这样的一个场地。那因为疫情呢，我们会搬到这个虚拟的环境上开这场会议，内容全部不会变，以及呢，会康宝莱会邀请到全球最棒的经销商精英，还有医生，还是类似像诺贝尔奖医生，他们一一的陆陆续续会安排这个活动。那康宝莱的这些精英们，他们筹备了一年这样子的活动。那我们呢？因为是数字有限，这个位置有限，全美国10几万的教练都会登录，所以请提早一个月就要报名。
啊，那这个 extravaganza 呢，年度大会会是在7月9号到11号，今下个月的7月9号到11号。那现在呢，你请登录 myherbalife.com，你自己的康宝莱的网站，登录你的 ID 跟密码之后呢，然后呢，你会看到年度大会。看不到的也没关系，你在左边 Shop Now 这个订购门票。那这个门票号码 SKU 号码呢是842V，那这个 V 这个门票呢是10块钱，因为 Come on，我们今年没有聚在一起，所以呢没有办法去办活动捐款给那个四海一家基金会，所以呢我们过去一整年的所有的活动 Come on 来都没有收任何一分钱。不过呢这一次的年度大会呢我们 Come on 来呢故意有收10块钱的捐款，这个全部的钱呢，全部都是捐给四海一家基金会，是捐给这些有需要的，这些贫困的地方，有受到灾难的地方，甚至还有那些儿童提供他们每一天的营养餐的，贫穷的儿童给他们营养餐。所以呢，你一边在造福人类，一边在做好事，一边也可以呢，给自己报名参加康宝莱的年度大会，提高自己的技术。OK，那我们这个星期天呢，我们也有父亲节的派对，父亲节的派对，对，全世上只有妈妈好，但是呢，我们没有，有妈妈就有爸爸，OK，所以呢，我们也还是要留下一点点爱给我们的伟大的父亲。那我们这个星期天，我们会在7点钟举办康宝莱的父亲节派对，也有非常好的游戏。我们有这个抽奖盘、轮盘哦，会在 Zoom 上面去给所有我们的来宾你们的礼物礼物呢有很丰富，上千块的价值的礼物准备好，等待大家来领。还有呢，中间有很多环节，很多精彩的节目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呢星期天一样的 Zoom 的电话呢。准时登录，因为呢，一开头就会有一个抽奖的哦，所以呢，准时的人会有可能拿到第一大奖哦。好，那我呢，接下来